给我瞄准了打！快抓！哎呦，去看来了，想跑门儿都没有。7，高位扫踢。邱建良的腿法堪称是地表最强，甚至连拨球都忌惮不已，就是因为邱建良的腿法太过刁钻恐怖，以至于邱建良与拨球的比赛迟迟没有登上荧幕。一招神龙摆尾吓退了多少来华踢馆的外籍猛将。然而17战27胜25次 KO 的伊萨查迪偏偏不信邪，结果在擂台上被邱建良神龙摆尾放倒了一次，站起来就开始羞辱邱建良不讲武德，向裁判狡辩自己是滑倒的。这个拥有27战27胜25次 KO 的伊萨查迪可不是一般人，他可是西班牙鼎鼎大名的自由搏击专家，很多赛事都需要经过他的批准才可以正常进行，在西班牙拳坛占据着绝对的话语权和统治权。这一次来华挑战并不是为了所谓的名利前途，而是要击败邱建良，证明邱建良实力不行，欲想向全世界证明邱建良并不是不可战胜的神话。话就不多说了，来让我们欣赏一下邱建良的精彩表现。白色拳套是中国勇士邱建良，黑色拳套是西班牙搏击猛将伊萨查迪。这家伙究竟有多猛？难道比坦克邱建良还要猛吗？从他这个战绩来看，确实要比邱建良厉害一点。毕竟伊萨查迪的战绩是连胜战绩，并且还拥有超过 KO 率，想要将其击败谈何容易？奈何站在他面前的是中国鼎鼎大名的坦克邱建良，他可是专治各种不服，恐怕伊萨查迪要遭老罪喽。非常高的一位选手，对，尤其是他在场上灵活的步伐，还有线路的转变，让很多的对手啊，真是非常的头疼。再加上现在他总是喜欢去挑战自己原本不在的这个级别啊，是也是让人看到了他的这个在这个多面发展的多面发展和这个对比赛当中的雄心啊。是。有一句话叫山高人为峰，可能现在站在世界第一的状态上来说，邱建良最大对手是谁呢？就是自己了。对，我们看这个刚才为大家介绍过，身高臂展有绝对优势的这个查迪啊，攻击的范围和力量都很足。此战对于邱建良来说极为重要，关乎着他是否可以进入世界排名前3的行列。面对这位突然杀出来的伊萨查迪，邱建良并没有直接实施引以为傲的腿法进攻，而是先用拳法进攻来与伊萨查迪展开对抗。不过还是会时不时实施一些腿法进攻，限制住伊萨查迪的移动，以至于让拳法进攻更加精准地命中伊萨查迪。尽管伊萨查迪在西班牙有着很大的名气和威望，最重要的是伊萨查迪拥有超高的 KO 率和胜率，这就给邱建良带来了巨大威胁。观众又响起了热情的给邱建良加油的声音。哦，漂亮！对手啊，刚才这个高扫啊也是比较的贼，对，所以邱建良还是要小心。因为其实刚才跟大家介绍的是伊萨查迪 KO 率不是很高，是极高。对，27胜当中25次都是 KO。大家看伊萨查迪每一拳，为什么他总是倒在地上？因为他每一可以说邱建良最擅长的是腿法进攻，也可以说邱建良最擅长运用的是拳法进攻。总而言之，邱建良是一个极为少见的6边形战士，无论是在中远距离还是在什么距离展开对抗，他都可以表现出超乎常人的作战技术。拳法对拼也好，腿法对拼也罢，邱建良都不会轻易畏惧任何一个人，无时无刻都是拿着犀利的进攻打向伊萨查迪。对了，跳膝，哇，直接把对手。对这个，因为这个伊萨查迪啊，看到对手进攻很猛，所以主动选择去缠棒。对，邱建良直接把他一个带摔出去。双方可以说一个先犯规在先，然后另外一个。对于邱建良来说，其实这场比赛的备战呢，后手漂亮，转身后漂亮。哇，邱建良的这个转身的回旋踢啊，是非常的炫酷。对，这个比第2回合开始了，在西班牙一手遮天的伊萨查迪算是完蛋了。邱建良仅只用1个回合就把伊萨查迪研究了个透彻。占据身高优势的伊萨查迪确实很厉害，是不是会给邱建良来一套猛烈进攻？不过这些小伎俩根本就击不倒邱建良。重振旗鼓的邱建良继续与伊萨查迪保持正面对抗，丝毫不给伊萨查迪任何可乘的机会。在第1回合失去优势的伊萨查迪已经慌了神，急忙开始对邱建良发起猛烈进攻，试图将邱建良一举歼灭，拿下胜利。就是说，伊萨查迪如果说他这个进攻的非常的犀利的话呢，他这个可以说在场上是用霸王龙来形容。而邱建良在场上更像是一只迅猛龙。后手摆拳，2种不同状态的打法，让我们来看一看。裁判提醒不要缠抱，邱建良也要打得更警醒一些。对手刚才顶膝啊，威胁很大。
哦，漂亮！直接踢到了对了支撑脚。伊萨查迪被放倒的次数已经很多了，再加上邱建良频繁的虚晃，给伊萨查迪制造了很大的麻烦和影响。不过这家伙一直想猛压邱建良内围，试图夺回失去的点数优势。伊萨查迪越是着急，邱建良就越兴奋。这样的话，邱建良的腿法进攻就越可以精准实施出来。控制好距离之后的邱建良没有任何犹豫，当即就给伊萨查迪的脑袋上来了一脚。重新站起来的伊萨查迪还在狡辩，试图逃脱裁判的读秒，奈何裁判看得一清二楚。邱建良这一脚打得非常精准，打倒的在纸地上，但是我们从现在看，地上没有任何的水分。对。大家可能看不清啊，我们这个角度是看得最清楚的，一览无余。地板上到底有什么？对。我看邱建良的灵活的脚步的变化，身位的变化，好的，漂亮！超白，转身，哦，两个人打得太漂亮。被读秒一次的伊萨查迪更加狼狈，正在遭受邱建良肆无忌惮的猛烈进攻。伊萨查迪在被读秒之前就不占据大比分优势，本想利用强大的进攻攻势追回点数优势，结果被邱建良一脚打破了幻象。频繁的消极搂抱还被裁判警告了一次，这对于本来不占优势的伊萨查迪来说，无疑是雪上加霜。转身的这种动作，从视觉画面上，还现场观看上，都是非常有视觉冲击力的。对，裁判再次提醒伊萨不要缠抱，两个人换正蹬。对，说实话，这个缠抱他已经是吃了好几次亏了。对，被邱建良直接扫中段，对手连续的左右摆拳。中扫，这张这个护头的这一下还是非常的机敏。是，第3回合开始了。此时此刻，伊萨查迪已经被邱建良整整暴揍了6分钟，不是被无情摔出擂台，就是被腿法进攻打断进攻节奏，要么就是被精准的拳法进攻打得混乱不堪。然而伊萨查迪已经尽全力平复心态，邱建良接下来的举动更是让伊萨查迪变得手舞足蹈，无可奈何，去迷惑对方。伊萨呢抱怨几句，但是你去缠抱对手，对手来打你，那有什么办法呢？是。裁判又次提醒，第2次，对，不要缠抱。后手，伊萨查迪的第1道防守即将被邱建良打破，无论是拼拳还是换腿，还是在任何距离展开对抗，邱建良每一次都能先把头筹掌握比赛节奏，多次的有效进攻彻底摧毁了伊萨查迪的最后防御攻势。照这样打下去的话，这位西班牙猛将即将被邱建良打退役。在西班牙一手遮天的伊萨查迪到了中国擂台却被追着暴打，看来还是中国擂台的竞争力大，能做到邱建良这个位置的中国人少之又少，这就证明邱建良能走到这一步费了多大的心思和努力。因为他面对的是谁呢？是世界第1邱建良。对，尽管邱建良不在自己熟悉的这个体重级别，但是依旧打得非常的有霸气。刚才上勾打中，伊萨眼神一度有所涣散。是。哦，又扫支撑腿，在倒地之前被对手又挨了一拳。是，你看这扫了之后有点已经站不起来了。对，这个是有这个积累的伤害的。哦，漂亮！伊萨查迪不淡定了，就算是顶着邱建良的进攻也要发起反击，结果又被邱建良放倒了一次。这一次伊萨查迪并没有向裁判狡辩，他内心非常清楚邱建良的实力，打不过就打不过，再怎么狡辩也没什么用。防御被邱建良打得七零八落，于是伊萨查迪干脆直接不防守了。不管防守还是不防守，邱建良都是直接无视，拿着拳头就是往上打。猛攻，连续的前伊萨要反击，否则裁判会叫停比赛的。哦，现场的观众朋友已经沸腾了。后手，哇，伊萨这个顽强的支撑能力啊！之前我们说他是4人赛之王，这场比赛果然看出了他这个非常顽强的这种对抗的精神。再来踢支撑腿，后手，哦，又一次被击倒。裁判觉得这是被推倒的，所以没有读秒。是，但是伊萨你看起来就是因为他的这个前腿啊，被连续的这个击打之后，显得非常的难以支撑。比赛结束了，邱建良打得非常精彩。面对这位西班牙排名第1的伊萨查迪，全程都在追着他打，丝毫不给伊萨查迪任何实施有效进攻的机会。引以为傲的腿法进攻也派上了大用处，精准无误的拳法进攻也是让伊萨查迪意识到了他自己的不足。
最终邱建良获得了比赛胜利。如果满分是100分的话，你会给邱建良打几分？视频到这就结束了，咱们下期不见不散。